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始。近日呢，休闲竞技手游《球球大作战》官博宣布了2021年度的资料片将于1月15号正式推出。1月10号，《球球大作战》全新年度 CG 在各大平台率先发布，伴随着新 CG 的上线，由实力唱将周深倾情献唱的《球球大作战》年度资料片主题曲《无所畏惧》在酷狗音乐同步释出。歌曲具有浓烈的音乐剧的故事风格，周深用富有感染力的嗓音讲述了一个关于勇气和成长的动人故事，激励听众勇于挑战未知的世界，敢于追求自己的梦想。球球大作战作为一款休闲对战游戏，自2015年公测以来，凭借轻快明亮的画风、休闲有趣的玩法，让玩家在放松的同时还能够体验到竞技的乐趣，深受玩家们喜爱。在球球大作战最新上线的 CG 当中，讲述了主角咕噜咕噜从丧失勇气到无所畏惧，从孤军一人到与小伙伴携手战斗的成长故事。其波荡起伏的故事情节和极富冲击力的画面，引发了玩家们对于新资料片的无限期待。此次由周深为球球大作战年度资料片献唱的主题曲《无所畏惧》，周深细腻婉转的空灵声线融入到大气磅礴的旋律，配合全新制作的年度剧情 CG《无所畏惧》，让听众们仿佛进入到了游戏世界的旅程当中，开启了一场紧张而又刺激的游戏对决。《无所畏惧》的制作团队巨星云集，除了由华语新锐音乐人关守以及陈红礼联手打造的中文版歌词之外呢，还有国际知名的作曲家 Shin M. Youngso 与多部的好莱坞电影主题曲的作词人 Ali D.共同创作。歌曲的开头是细腻悠婉的，而后半段随着情绪的递进则逐渐变得昂扬恢宏，如同一个冒险者在和你倾诉一路的精彩故事和心路变化，给听众们带来非常强烈的情感冲击。歌词伴随无所畏惧的我乘着风触摸着遥远星河，周深激昂高昂的歌声演绎了游戏当中永不言败的竞技精神，迸发出了令人振奋的巨大能量。作为球球大作战的年度资料片主题曲《无所畏惧》，上线酷狗一天的时间就已经登上了有你音乐榜的第四名，热度爆棚。在评论区的6000+的好评当中，网友们纷纷表示，听周深的歌就可以满足对于各种曲风的歌曲的欣赏，歌声大气磅礴，力量满满，越听越感动，听的是内心暗潮涌动。正如热搜网友们所说的，周深高昂的歌声透露出生命的希望和无所畏惧的勇气，在这个凛冽的寒冬当中给人带来无尽的温暖。心若向阳便无所畏惧，周深倾情演绎的这首《无所畏惧》有着鼓舞人心的力量，向听众们传递即使生活充满了坎坷也要努力迎难而上的不屈精神。想要收听这首歌曲的小伙伴不妨立即登录到酷狗音乐开启单曲循环，在周深的歌声当中，在人生的征途里去战胜了各种各样的怪兽和难题吧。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